大家好，我是小飞。今天是我们花9万块包下这个20亩鱼塘的最后一天。我们总结了一下这个鱼塘，第一天拉网，一起拉了2网，总共得了3000斤左右啊。第一网1000多斤，第二网1000多斤。然后第二天的话拉网就厉害了，总共才上了1500斤。第一次就1500斤，第二次的话只上了5条啊，这也让我从昨天开始连续2天都没有睡好觉了。现在水的话马上就要见底了，小飞这次9万块钱到底要亏多少？马上大家就会知分晓，好吧？走，咱就下去看一下。我这边很多货哟，鲫鱼哦，估计真能上700斤。When the day is finally fading into a dark blue, and even the light can be brighter than the moon, and the night is right then, and the lights are shining.今天这个鱼塘的话，我们刚才也是把它清底了，后面鲫鱼的话抓了5到600斤，又回了一口血，不容易啊！现在的话，我们准备下去找找看能不能上点甲鱼什么的。刚刚抓鱼的时候，有几个我们村里这些叔叔阿姨在里面抓了几只甲鱼，给他们带走了。走，我们把水抽完以后，给它晾了几个小时，就开始下去找货了。找货之前，我们还亏3万1000块钱。Brightest in the moon, brightest in the moon, brightest in the moon.经过2个小时的奋战，咱成功上货1万多块钱，也让我心里的大石头落下来了。我突然对这个鱼塘有信心，还差1万多块钱，我们明天中午接着去给他找。就是他的头。妹妹，这真是你种的吗？对啊。我感觉哇，这个可以。想试试。哇，这个好圆呐，跟你的头一样圆。哇，这个好。哇，漂亮。飞哥，哎，我有个朋友养了7、8年的老甲鱼塘要卖。什么7、8年的老甲鱼？对，那是够老了，妹妹，赶紧来。好，走，带着西瓜去。哎，唐总你好。哎，你好。你好，唐总，你这个要卖的甲鱼塘里面有多少甲鱼啊？这一片的话，大概有1000多斤左右，都是一些7、8年的老甲鱼了。哦，这样啊，这不是那个产蛋高峰期吗？这会儿怎么突然就想着卖了？哎呀，你这个别说了，说多了都是泪。现在的话，甲鱼蛋的市场不好嘛，现在都是一些老甲鱼，都不怎么产蛋。再这样做下去的话，肯定要亏死了，还不如的话提前卖掉，去找个工作做一下。这样啊，那我推荐你去58同城超值季上面看看，上面工作多，工资高还稳定，总有适合你的啊。好的，我等会儿去看一下嘛。这里的话，甲鱼我大概是83块钱一斤，83块钱一斤啊，这7、8年的老甲鱼也差不多了，那我就直接下去抓了哈。好的，行，来走。哎，哥哥，哎，今天他们好像还没有挖蛋呢，要不我们看一下？你是不是嘴巴又馋了？想挖两下蛋去吃？是吧？进去。你不要踩碎了哟！哇，真的有蛋呢！哎，这里有壳，有个壳啊！对的壳。哎，这一窝。哇！哎，还有小甲鱼。怎么是这个颜色的？哇，还是金色的！哎，这还有一个。它刚出来哦！还有一个。刚出来。破壳了。小甲。哇，这里还有一个，你看。怎么是金色的呀？哇，这个好漂亮哦，这个可值钱了，黄金甲鱼，先放这吧。好。然后就放在这里面，他一般跑不掉，等下跟堂主讲吧。不知道堂主会不会分我们一只啊？哟，这里好像有货。哎哦，这好大哦。哇哟，哎，这只有4斤吧？不止4斤吗？这个是吧？这个不是，这个是啥？那个是。呀！你还没下去开始？我好怕！我感觉摸到它的头了。哎，我感觉我还是。呀，都好大啊！你看，这个是好大。给你抓。我刚刚真的摸到它的头了。我估计他抓不上，这个好大一个。快！哎，这个甲鱼怎么都这么大？这上一个就上货了。好，我中。好，就这个，等妹妹这个。实在是下不了手。这个好小。你摸到头就换一边了，摸到屁股来啊！你上了吗？一个都没上。上了2个。一个都没有。呀，我上货了。抓得住吗？哎，你还真能自己上货了现在？哎，哇，一下上2个，这2个好凶。
找到没？这里还有，我已经摸到了。现在有阴影。哎呀，但是，哎呀，直接一块肉没了。就是他的头。你不会摸吗？你摸到头就往另外一边了。哦呦，这藏得好深啊！好，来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这叔叔们都已经抓过来了。你要加快速度了。对，你不是我要加快速度吗？我帮你拿个袋子吧。哎，好，那小心点哈，拿高一点就没事。哦，这个好小，好小一个，然后1斤，那不止的，2斤是有点。拿大一点。这一袋上的好快啊！哇，妹妹，我这里踩的好多。来，打开一点。哎，好。哦，差不多了，这袋我们提上去吧。来，1、2、3，上货！哎，今天我们抓甲鱼的速度还是非常快的，也叫了几个叔叔过来帮忙。现在已经抓的差不多了，我们现在过去把甲鱼拉过去清洗一下，然后过阿秤。哎，妹妹走了。现在我们就把它冲洗一下，然后过秤打包。哎，这里还有个乌龟哦，啊，再藏了个大乌龟。今天我们收获就全部在这里了哈，总共是1320斤，算下来的话差不多11万。哎，堂主，我这边已经全部搞好了，直接把钱转给你了哈。我分2次给你转哈，一次10万，一次1万哈。支付宝到账10万元。对，啊，第一笔嘛。啊，对，再给你扫一下。好，堂主钱全部转过去了哈，一起11万哈。那我们就先回去了哈。这边哥，等会儿这2个小甲鱼的话，也就送给你们嘛。这送给我啊？对对对，平时也有关注你们啊。好，谢谢。那我拿回去养着。给你养着。